男子违规变道，致使后车与其发生刮蹭，竟然还气势汹汹地下车找茬。看到对方是个女司机后，不仅对其进行辱骂，多次用力地开关车门，甚至进行了掌掴、掐脖子等行为。等到女子被逼下车查看问题时，更是屡次动手。男子的嚣张行为无疑是违规违法的。按照治安管理处罚法的规定，殴打他人的或者故意伤害他人身体的，处5日以上10日以下拘留，并处200元以上500元以下罚款；情节较轻的，处5日以下拘留或者500元以下罚款。也不知道是工作不顺，还是家庭不睦，又或者没教育好，怎得如此暴躁？还是希望受到应有的处罚后，男子能多读书，少开车。还是那句话，社会上不是每个人都能迁就你的无理取闹。这次是个脾气好的女司机，下次要遇到个直肠子1根筋的，可能不止要赔钱拘留了。你觉得男子应该怎么处罚呢？